每一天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12月14，约伯记37:23安尼讲：全能的，咱袂话亵渎伊，伊有大能力，有公平，充满公义，无要苦楚人。三个来祈祷，愿袂话亵渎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行大佮奇妙的事的上帝，你用日头来管日时，用月佮星星来管暝时，你用智慧来创造天，你将地来铺伫水的顶面，你将红海对中间分开，予以色列百姓通安然经过，也用火条、云条来固守甲保护因。主啊，你也是安尼看顾阮，因为主有你是行奇异的事的上帝。主啊，一个时阮想讲家己真牛，最后拢是骄傲来失败，总是全能的主，你是予阮袂会切动的，因为你有大能力，有公平，充满公义，你无要苦楚阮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感谢主，伊要用公平也无要苦楚咱，耶稣听你，祝你平安。